吃不下，我龙青青3个字倒着写。嘿，好样的！龙青青，走了，去前面吧。你为什么姓龙？说。就是尉迟龙颜安排我住到尉迟镇嘛。那别人问我姓什么，我就随口说姓龙啊。别耽误我时间，我时间快到。你是我的贴身婢女，你为什么不随口说姓雪？停！时间到，姑娘，你得付这9种糕点的费用。哦，我给你打个折吧，180文钱。啊，180文啊，是不是很划算？你耽误时间，我哪有钱啊？阁主啊，阁主啊，姑娘，看来今天你这个“龙青青”3个字是得倒过来想啊。让姓龙的帮你付钱。啊？啊不，阁主！哎，姑娘你别走，你想赖账？我告诉你，我这店开100年了，从来没给别人赖过账。想吃霸王餐你？哎呀，银子！哎呀，哇，这个可真大方啊！太帅了！哟呵，我就叫雪青青了。哇！哎，这些都包起来，银子不用找了。谢谢姑娘啊。雪青青，你没发现茶杯空了吗？阁主，你能不能不要连名带姓的叫我？其实听着挺怪的。姓龙就不怪，跟我姓就感觉怪。不是，那冰心他们也都跟你姓吗？当然不是。我能让罗风阁的人都跟我姓吗？那我为什么要跟你姓？可是我错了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错了，我想检查看。哎呀，阁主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把您的衣服擦干净，您别生气。青青。我这是万只血蚕织出的蚕衣，你说该怎么罚？又罚？对不起，我忘记你说过了，一块抹布不可以擦2个地方。这句话我会回去抄50遍。但求你别带我回罗风阁了。你要是把我带回去，你就会每天看到我。你每天看到我，就是给阁主添堵啊！你就那么不想回去？既然你无心服侍我，那不如去找阿鱼吧。啊？真的吗？阁主，你真是个大好人啊！你简直就是天仙下凡，活菩萨在世。那我先走了。
去了就不要回来了。谁不要回来了？青青跑那么快，干嘛去了？不关你事。还有，记住，她以后叫雪青青，不叫龙青青。